快乐就现在，这句话的标准创造出来了这首歌。通过我慢慢的作品的累积和我自己对自己音乐的一种认知，也是对自己的一种创新和挑战。在今后我发的音乐里面，像 Stay Open 这首歌，很多二胡啊、中国风的元素会在我的音乐里面。